那当然 FinTech 刚才陈校长也介绍了很多了哈。那我想 FinTech 大家可能也听过很多，那我就点一点从我们研究资讯单位的角度的一些观察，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这些新的东西哈，其实不知道叫做很有影响呢，还是叫做找麻烦的。好，那怎么样去因应它哈？实在大家都伤脑筋呐。刚才有讲说那个将来会失业哦，好多人对不对？那怎么办呢？日子要怎么过？面对这种不断变化的新东西，到底要怎么思考？所以今天大家就分成这两个主题，时间大概有个30分钟左右。那原来是到5点，我看看讲快一点就5点，然后讲慢一点就也差不多在附近哦，可以把这整个内容跟大家分享哦。好，首先有一个名词。那个英文叫做 digital disruption， 那中文就多了数位颠覆、数位破坏、数位海啸、数位崩解。那比较温柔一点，就讲说是数位的 transformation 转换。那对岸呢，他就用一个字眼，在去年或前年是非常火红，叫做 Internet 加，就是把 Internet 去加任何东西，这样子一个名词。那有这么 disruption 就表示整个会破坏掉的这样的说法那为什么会是这样子？因为它其实带来的影响是第一个，大家都可以参与。本来我们要做新东西比如说我要开一家新的公司，然后做资讯的服务。我要买电脑，建电脑中心，我要做很多系统开发，做各式各样的事情，这是只有少数的人可以参与的。可是 Internet 时代，我们都会看到媒体说，他家的小孩子啊，这个高中生啊，然后没事干去做一个 APP 啊，然后上下很多人买结果就赚多少钱，对不对？这谁都可以参与的。OK， 所以呢，10倍的创新者，然后真的要去做的时候，他需要盖机房啊。它需要布网络吗？都不需要了所以它可以用很低的成本就去做。这两个加起来创造了100倍的创新的动能。什么叫做新？有新就会影响到旧，对不对？所以这个就会做很全面、很大量的冲击，那就是这个数位崩解这一切事情会造成很大影响的由来。所以这些我们都熟悉，那个 Uber Eat 对不对？开始送餐了，现在不收费。我从这件事才知道，原来没事干帮人家送货收钱是要有执照的可是其实这个服务早就有那个资讯服务业的偷偷的在做，只不过它没有像 Uber 名气这么大，然后呢结果被盯上。那早就有这样的东西。Uber 对不对？那有阿里巴巴，有Amazon，有 Facebook。大家说 Facebook 的广告量把那个台湾的那个 top 的媒体大概加起来都属它。所以最大的媒体在台湾最有影响力的媒体是 Facebook， 不是现在我们熟悉的，是由3立、联合、苹果都不是。最大的媒体就是现在是 Facebook。那只是 Facebook， 我们也没办法管它了，对不对？他高兴怎么样就怎么样，他要把谁的账号停掉就停掉，他要发什么内容就什么内容，通通都没办法管，对不对？所以它的影响是很大的，它的影响是全面性的，它也影响原来传统的很多的管制行为，在这些新旧的冲撞中都不太是传统说官教民。什么可以做，什么不能做，那就真的照官的期望去做。因为这有一些被管的对象，就像Uber，就给你罚看会怎么样，对不对？那我们又不是专制的国家，说给你罚，他说那我只好认，对不对？台湾呢就这样子继续游走在这个边缘的地方。那这是大的，我们看到都这样。那小的根本不知道底下到底在这个网络上大大小小事情发生多少都是新东西，所以这冲击是非常非常大，众多产业
这个影视的也冲击啦，这个旅馆也冲击啦，这个买卖东西的也冲击啦。像现在实体的店家受到这个网络的这个购物的影响，就只看到它这一条线一直往下走，也还没有看到那个可以掉头的地方。这些就是这个 Internet Digital Disruption 所带来影响，这是各行各业。所以几乎所有的产业通通受到影响。刚刚讲媒体，对不对？电信，对不对？金融、零售、科技、保险，这个 consumer product 什么的都在受到影响。所以它是一个全面性的冲击。这是这个未来12个月内，它预期呢会受到这个 massive 的 moderate or massive digital disruption， 会受到中度或是重度的影响。这是2016年。再看另外一个数据，问未来5年内受到刚刚讲的影响，所处的那个产业排名前10的公司有哪些？有几家会 out？ 金融平均有4.3家会 out， 就排名前10的有4.3家会出局。观光4.3，所有产业平均起来是3.7家。流通、教育、科技、产品、服务、通讯什么，都高于这个3.7家的平均值，所以每个产业都受到影响，不是只有那个中小企业受到影响，排名老大的也一样受到影响。所以回来就是 FinTech 就是最激烈、最紧张的一块。好，这个 JP Morgan。他说：“这个矽谷来了，这一群人呢，金融海啸下来，吸引了一堆华尔街的人，然后到矽谷去报仇，找华尔街的把他杀回去，就是这样。OK， 那它的特征有什么不一样？金融业其实我觉得是什么服务其实都做得很好，该有的服务通都有，这么多年下来，各种知识通都有。那结果就是，我们都要求不跟银行打交道，那个信用卡会刷了，其他的好像很久不会上银行，对不对？那越年轻的人更是如此。可是他不需要金融的服务吗？当然需要。OK， 那他会去用什么样的金融服务呢？我们来举例，比如说，如果有一个电子支付出来。我是会用悠游卡，还是会用银行的行动支付，还是会用 Apple Pay？ 将来 Facebook 如果再出一个 Wallet， 到底会用谁的？那对更年轻的人，他可能会不知道台湾的某某银行是一个什么样的机构，但是他绝对会在 Apple Pay 类似这样的服务推出来的时候，他顺手就去使用。而且去问他说，哪一个品牌的服务是比较可以信赖的？科技业者的品牌服务，可能对很多年轻人都是比较可信赖。这些价值的转换就是带来这个传统的这些业者，他为什么会觉得很紧张？对，因为这个的紧张不是在说比谁的能力强，谁的服务好，谁的功能多。而在讲那个在客户的脑袋里面当他想到他有个需求的时候，他会第一个去想到谁？当我们不再会去想到那个原来的金融服务的业者去取得金融服务的时候，那生意就会做结构性的移转。所以这就是 FinTechation 的带来的这一段。那它的重点就是从 Endpoint 下手。随便举例来讲这个已经。其实也是很新的案例但是现在讲的故事就有一点旧了，因为最近没有去找最新的故事那这个故事在讲什么？就是毕业生要贷款，就学贷款其实对台湾年轻人也是很大的负担。那美国更是如此，它是第2大的那个债务对，就是那个贷款。那怎么办呢？他的贷款就是反正我是未来明日之星很有还款能力，也是很高的利率。
然后未来那个经济能力比较弱，也是很高的利率。所以呢，聪明人就什么，去找那个未来经济很有发展条件，跟他讲说，我帮你还，然后你的利率呢下来，你只要用我的服务就好。那这群人会不会愿意呢？第一个会愿意。然后第二个，那它的好处是什么？将来他就变成长期顾客，因为他一旦起来的时候，将来就在想，我曾经他帮我还贷款，我跟他长期有打交道，所以他就变成黏着，所以他将来可以做未来的生意。OK， 这就是这一家叫做 Sophie 这家的公司，它的经营模式就这个理念，所以他就跟一个名校的学生说，来，你有助学贷款，我就帮你还了，就这样子，也蛮简单的，这就是痛点，知道吗？而我既然是名校，有这个好处，这个特色，那就发挥它的价值。好，再谈这个，我们都买保险，保险呢就是保险公司做一个很仔细的精算以后，大家通通都是相同的费率。可是呢，我今天如果要去飙车买保险，和我平常上下班买保险，这两个保险的风险系数其实是天差地，对不对？所以我可不可以呢？在你要去飙车的时候买那个保险呢，就费率比较高，平常上下班就费率比较低。OK， 甚至于今天出这一趟旅程是去一个安全的地方，还是去一个危险的地方，那个保险就可以根据你的行为、你的目的地的动态调整价格。这样子对很多人都会是比较公平的游戏。那对于保险机构而言，因为它掌握高风险的地方。所以它很可能整体的经营效率呢，或利益呢，还更容易能够掌握。那这就是预测事故的风险，叫做 usage-based insurance。那现在是有那个行为模式，收集长期的价值行为。现在他们还在谈就是动态，根据你的每一个 trip 要付出保费，所以它有一个动态的计价保险的模式。这些都是以前非数位时代做不到。那也有像这个股票交易啊，不要收手续费，那要赚什么钱呢？对，那叫 Robin。OK， 那这一类模式都会出来。那股票交易不收手续费，过去也是有的，可是，在大数据在 FinTech 时代呢，它会带来那个结构性的冲击呢，也都是新的，这就是那个戏骨的精神啊。管它通不通，前仆后继就给它下去。然后呢，当他有1000万人在用的时候，他就有拿这1000万人去做另外生意，然后就彻底实现完全不要收钱。当不要收钱的时候，那原来业者关的关倒的倒之后，最后有一天他又回来说，我每一笔交易要收1块钱的时候，你也拿他没有办法，世界呢就被这样子给颠覆掉了。那我们有多少刚刚前面那个digital disruption那个颠覆都是这样子产生。所以我们来看看FinTech有多少。2015年总投资金额超过220亿美元，有1100笔的交易投资。2016年前2季的投资就超过100笔，832。那其中蚂蚁金服这一个就是40亿，所以它是一个非常。然后呢，就一大堆名词下，我相信这个对很多传统金融业者真的是眼花缭乱。连一个名词出来还没有搞清楚科技人戏骨都这样的，天天创造性。这是资讯人最无聊的地方，把自己搞得累得要死不够。现在呢，觉得自己已经没什么花样，就去搞别人，然后一个一个产业搞下去，大家都天翻地覆所以 digital disruption 呢就是这样子，100倍的影响力。那我们再来看，所以就有分析啊，这个是用大数据分析的分析说这个 FinTech 这个主题呢，什么样的题目呢是最多人在探讨的？那谁是最多？就是他谈一个概念，谁最多跟他连接？各位如果认识这个人，这我是不认识他啦，在金融领域 FinTech 的最知名的人就是他，所以画一张图，以他为核心，外面一堆人都在讨论跟他有关，说他抛出来的主题，然后别人就会 quote reference 他讲一张图。那这是第二个，就是各种议题呢，到底哪些议题讨论最多？区块链这也是一个头痛的名字，要搞懂还真的是很困难。比特币对不对？已经疯了几年了，对不对？从1000多块，现在有跌到过200多块，最近今天是700几块，
1块钱比特币换700几块美金呢，然后乘以一个2-3万块，然后那个东西是空的哎，连实体都没有哎，就一个 number， 然后一个密码，然后就3万块钱，真是难以想象哦。然后新创支付这个英国这个脱欧法规，这是声量，所以你可以看到啊。这种分析跟以前那个跟做产业分析传统是完全不一样的，这就是，然后它每天都在变，每天都在变 ，OK。所以呢，在这题目底下就各种奇怪的东西都出来，比特币挖矿机好像挖金矿，但它是挖金矿吗？好像也不是，因为它又没有实体存在的。可是那个其实就是一天到晚在那边运算，那没事干运算，我们就想说用电脑运算就好。有人做一个机器专门去做运算，因为运算出某一个数字的时候，它会给你一个 incentive， 现在是12.5块钱这个比特币，那就是3万30几万，对不对？10分钟有机会命好就赚30几万，各位要不要？好像还蛮有道理的，对不对？就有人专做这个生意，那这些生意做这个最多这样东西的人在哪里？对啊。一大堆干这种生意，对不对？所以另外一个刚刚是比特币嘛，区块链有多热呢？你看看这个有这么多的 patent，24个国家投资在这上面，80%的银行都预测说他们会有2017年会有相关的 project， 然后有1.4个 billion14亿美金呢，在这相关的投资上，然后90%的中央银行呢。他们投入在这相关的探讨，所以呢，真正热的好像你没有参加就是落后那当然，我们的政府、我们的中央银行也都很紧张在这件事情上，还生怕一不小心。前一阵子那个财经不是说成立一个什么区块链什么那个委员会，对不对？要来探讨这个区块链各种的应用推动。但是说穿了，真的有什么好的应用吗？然后已经带来很大的效果吗？到目前为止，唯一最清楚的就是比特币，因为那么大的规模，现在它的市值，比特币的市值加起来大概有100多亿美金了。所以呢，以一家小的新创公司，它也算新公司，对不对？然后有100多亿美金，其实已经是很大了，对不对？那除此之外，还找不出第二个叫这样的。再下一个就是有一个叫做以太坊 Ethereum， 大概是10亿美金左右的。所以就千奇百怪的应用，什么通通都来，这上面什么通通都有。找一个夸张的，预测交易市场，就是说我猜下1秒钟会不会从门口走一个人进来，如果有我就给你你就给我10块钱，没有我就给你10块钱，可以打赌，对不对？好，那这个打赌就是预测交易市场，要做这种东西。那以往要做这样子打赌很麻烦，一定要第三方，然后钱要掏出来，他要做公证才做。现在不用比特币，就在这边写一个说，下1秒钟如果发生什么事，我就给你钱，然后不然就你给我钱，变成一个智慧合约写在这个区块链底下，然后到时候呢，区块链就会去执行 enforce 这一个预测的结果，到底是该把钱给谁？像这种也有人做，然后有一个叫做 Lazoo， 那个 Uber 不是还有一个经营者在美国境外注册，然后所以呢还可以去罚他，对不对？Lazoo也是租车的，不过呢他没有责任，就跟比特币一样，比特币中央银行说违法，但他有办法把它停掉吗？没有办法，因为根本没有一个 entity 它在 run 比特币，比特币就是所有的参与者起来的，所以这个懒度这个就是很简单，就是你参与它，你开车载别人，他就给你这个的 coin， 然后你去坐别人车，你就用这个 coin 去付，你不知道是谁，没有经营者。然后就这样子，自己就在那边运作，那这个就没办法抓了。所以，计程车司机去抗议那个Uber的那种新的经营形态，当然有很多要管。可是科技的创新还会带来千奇百怪东西，让你最后不知道要找谁抗议。就像比特币，你就算抗议，你也完全无解。OK， 所以这个一路下来什么花样通通跑出来，像什么这个明星投影。不跟我讲所以这整个来讲就是
科技的人拼命搞新东西，金融的人在这边算起来有一点胆战心惊或焦头烂额。但是因为底子很深厚，法律规定保护得很严密，所以一时之间还有相当的这个经营的空间。但这两个拉扯下来，到底结果会怎么样呢？其实还真的是谁也不知道。帮我点一下好不好？还是他会自动？这是那个，这里应该有一个那个，这里是，还是你的？我知道，不是，就是这个，应该是就可以 play， 不是那个。没关系啦，来讲故事，反正也没时间看。这个是1994年的 Today Show， 他在里面讲什么东西？他在讲什么是 Internet， 然后他在形容说，我们现在都知道这个 email 比如 rdyng@ii.org.tw， 这就是我的 email， 对不对？所以我们这样讲，大概老的小的大概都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在那个时代呢，这个小老鼠这个是大家所不认识的，所以他就在节目说。那个 Internet 是什么东西啊？还有那个符号，一个 A， 然后再一个绕圈圈，那个是什么东西？然后呢 ，NBC 什么 at 什么，这到底是什么东西？还在探讨这个。所以说节目他们就在讲，问那个技术员说，请问 Internet 是什么？那这是一个大的网络啊，然后一个资料库啊，上面可以做很多通讯啊，没有搞不清楚。在那个时代真的是搞不清楚 Internet， 就像我们现在搞不清楚 Facebook 一样。但是话说回来，搞得清楚又怎么样？我们来看，现在 Internet 上面有很多我们熟悉的东西，对不对 ？OK， 好，它已经跟我们生活绑在一起。我们在1994年绝对没有想得到今天它会长这样子，影响得这么深远，还在探讨那个案子是什么，只知道未来会有很大的问题。但是如果我们现在坐时光车回到20年，带着今天的知识，那请问这些东西有多少会是我们这些回到20年前的人，然后在20年前以后是我们做出来的？其实还都不一定是，因为这不是知道它未来会怎么样，然后我就可以变成它的。就是你可以预测，你都知道未来，但是你不一定做得到。OK， 好，那我们再往未来去看。那当想象20年后未来，我们看 FinTech 这一些，我们也搞不清楚。那这张图到底会画成什么样？所以我们刚才谈 FinTech， 那个挑战实际是属于一个这样的问题啊。那这样的问题要怎么解才是真正头痛的，而不是一天到晚讲我们银行或者是。这个哪一家公司做什么题目才会有机会？那个都只是个别的议题，这是一个 fundamental 的创新议题啊，就是面对一个不知道的未来，我从现在出发，我希望我能够改善，到底该怎么办？那这种都是有学历的，我是没有那么多学问，但是可以回头看一看啊，这个进化论物竞天择，这是自然的理论，有两种一种是说这个很长。然后就用力伸脖子，然后脖子就变长，就可以吃到。这是比较早的，叫做 Landmark 的理论。那后来我们现在都是达尔文的理论，就是物竞天择，就是吃不到就死了，然后活下来的都是脖子长。那到了产业来看进化，到底是哪一个理论就不见？自然界好像是这样子。那我们去看产业智慧进化。就做制冰这个产业，最早只能挖冰去产，对不对？后来呢，就有中央的冰冷工厂。现在科技的进步呢，就家家都有冰箱。那当你这一代一代往前走的时候你上一代再怎么挣扎也没用。现在如果有人告诉你，我这个冰是什么时间去挖？有啦。那个很特殊的地方说，但是哪里上还有某些人会去，但是一般的用兵已经不会走这个行为，所以那个一个一个generation它就淘汰掉。好，那当这样
样子的变化的时候，如果产业或者是应用创意也是这样在变化的话，那它为什么会进化呢？就是假设这个在环境中的变化，然后这是既有的，那随着变化有落差，就会改善，对不对？就脖子就伸长一点。那伸长到多久呢？伸长到再怎么伸长都吃不到的时候，这个时候就是那个 disruption 就会开始有机会了。那一者呢，你如果面对这个，你要不就是 transformation 上去，要不然就是被淘汰掉。那在这一波，从刚才讲1994年，然后现在在可预见的未来，这一波最大影响就是 ICT 的科技的变化，或者 Internet 软体这些东西，其他的影响都没有拿来的大。OK， 从国防部在谈的，美国国防部在谈的时候，或 IC 半导体，这是我们在学校读书的时候说，未来 IC 半导体，其实那时候搞不清楚，但只知道它会影响很大。然后到这20年 ，Internet 的影响真的是超快超大。可是科技的进化也是令人头痛，因为走到今天的 Internet， 那不知道已经死掉几万家公司的概念。所以呢，每一个新的东西出来，然后经过一段疯狂的时候，然后疯狂完了以后呢，很可能它就阵亡，或者是呢，它慢慢产生新的然后成熟，所以它会走过这样的过程。那大多数的都是阵亡，只有少数。所以当我们在看这一波一波的时候，那我到底怎么办？看到新的去追热的，搞不好它是阵亡，那个就白做工，对不对？所以我们去看，这是两难。因为当一个上去，然后下一个来的时候，这个中间的转换我们都不知道，这个会转过去呢，还是会掉下去死亡？所以知名的公司像柯达，对不对？那就是它。对 ，HBO， 传统的这种 content channel 的经营模式，和现在那个 Netflix 这种经营模式，这一场仗打下来到底会变成怎么样？还没有完全定论，对不对？那 Microsoft 的这一种这个卖软体的模式，和 Google 的 Internet 或是甚至还有 Open Source 的模式，这个打下来只知道在 Internet 这个 model 呢 ，Microsoft 是被打得很轻。那未来呢 ，Open Source 的软体就是又好又不要钱。那这个打下来到底会怎么样？这些我们都看不清楚，但是它变化就是这么。所以呢，它面对这种问题的时候，就是我们在谈刚刚讲 FinTech 或创新最本质的一个问题。面对这种创新的问题怎么办？去问那个 user 说，现在新东西请问你有什么需要？或是你要什么，我可以做给你。问的他满头包，他不知道怎么办。这个 Henry Ford 他会说，你如果去问他的顾客说他到底要什么，那他会跟你讲，因为那时候没有汽车，所以说有一匹比较跑得快的马，或是一辆比较跑得快的马。但是他绝对不会讲，他要一台汽车。那我们在讲创新的时候，我们就要搞清楚。我刚才讲这个进化有脖子越伸越长，它也可以活一段时间呢。我们也不知道现在是属于那个已经活过一段时间，然后要做 disruption、做 transformation， 还是还没有，还可以活这一段时间。如果还可以活这一段时间，那你就用力伸脖子就好了。如果已经过那时间，你就知道脖子短的就是要灭亡了，赶快去做基因的修复过程。OK， 那回来，那我们真的要做怎么办？终究回来看自己。我觉得台湾的产业或台湾的研究为外国人做已经做得够久。当谈创新的时候，后有追兵。如果我们还持续跟为外国人做的话，其实是很难跟那个追兵在那边竞争，因为人多。钱又没有比较，不是人多，对不对？能力又没有比较差。然后呢，当为了求生存发展者，那个价值单一、效率至上，所以要做什么东西跟你打架，要跑得飞快。那我们呢，价值多元，对不对？然后相互拉扯，所以呢，没有新的做法，那个后面追兵一定会追上。所以帮别人做不行，因为那个顾客。他可以找我帮他做，他也可以找别人所以剩下是什么？为自己做。
为自己做，就要处理2件事。第一件事情就是看着我们台湾的这些人，看着我们到底需要什么，欠缺什么，每天在过什么日子？比如说，台湾人口老化的问题，会有人帮我们解吗？不会，民众会自己解，对不对？所以我们的老人家，我们的长辈，就走出了一个全世界的奇观，叫做靠外劳来照顾的模式。他会走，你不好好的解它，它就会长成那个样子啊。这种问题只能自己解。一旦你把它解到很好，那个隔着海峡的那一边哦，这个问题比我们大不知道多少倍。你把这个以2000万为一个区块去 clone 的话，那不知道是多大的市场。但是我们有没有成为那种典范呢？好，这就是跟着人走。第二个就是跟着地方走。好，比如说哪一个地方变成全世界最好的一个展场，像我们讲那个元宵节灯会，1000万、2000万人次，对不对？那你就把它打造下来，就会有那么多流量。那你怎么去打造很多各式各样好的场景？想象它会变成怎么样，然后再设计怎么变成那个样子。所以一个是观察力，一个是想象。你把这个做好，就是为自己做。一旦这些做到，它一定是新的，因为这是存在的问题没有解，这是想出来的未来还不存在，所以它一定是新的。那因为做得很好，所以当然可以复制。对，就是就动手做，也没有什么办法。那就2种人嘛，一种人就是创业的人，对不对？你就让他做，记好少一点管，真的人是越管越笨，就跟小孩子一样哦。你怎么看他都不顺眼，就拼命管他，最后管完了以后，是一个比自己类似但是比较差的那一种样子。这个管了以后要干嘛？你放牛吃草，对不对？他是尽情的发挥，结果呢，最后他长出跟自己完全不一样的样子。但是呢，他是为了他的时代、他的生活，是一个比较适合他的样子，这比较好。那这个创业实践者也是一样啊，不要看到就第一个，不过我们这个心态还是不太容易调整，对不对？所以只好有很多的拉扯和抗争，这也是一个头痛。第二个就是要做事的人比如说我是政府官员，我要做事其实也是很可怜的。为什么呢？因为万一没有成功，哇就惨；万一成功了，也惨，叫做什么？独立。所以都麻烦，所以多点鼓励的作为，然后能够把这个怕错的心态，或是怕对的心态给解放，这是这样子真的去做，那台湾因为价值多一点，其实还蛮有活力的，自然就可以长出新东西，而不是追着世界走。所以我们刚刚讲 FinTech 这个有没有机会台湾走出自己的路呢？类似的逻辑其实可以走得长，而且可以很好。OK， 好，谢谢。